手机电池健康还多少了？76、75。14 Pro。嗯。那该换了。你这以前得充几回电？就充1、2回。1、2回啊？我打游戏用别人手机。哦，零循环没问题。要多长时间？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吧。在这儿给你换的是这种巨型的超容电池，比原机要大了300-400毫安的，而且上边俺配的是原装零循环排线，跟你原电池上那个排线是一样的，它换完稳定性也更好，更稳定，它也不会轻易发热的。而且换完之后还有1年质保，1年内低于80的或者故保了，可以评定的过来给你重新换一个的。现在这换电池还会给你把听筒、扬声器还有存口里边的灰尘全部给你清理干净了。好，里边已经清理干净了，床睡觉也贴好了啊。16.3的话，这里看不到电池最大容量啊。优化电池给它挂上，前3次用了自动关机再充，充到100之后多充2-3个小时。那后头那个优化电池开了？半个月以后你给它打开这个。这是俺送的充电器钢化膜。好，行，慢走再见啊。哦，拜拜。